最近在中山，通过短视频找我们安可贴膜的客户越来越多了。今天我们来到中山的一套别墅房，给客户的别墅窗户玻璃贴个高隔热降温膜。客户说，这套房子上午晒卧室，下午开始晒客厅，特别是夏天，太阳暴晒的时候太热了，而且外面人来人往没有隐私，白天又不想拉窗帘，刚好刷到我们的短视频，才知道家里的玻璃还能像汽车一样贴降温膜，就马上预约安可过来施工了。贴膜后不仅降温，还保护到了室内的实木地板和家具，防止老化开裂，还能防止玻璃自爆伤人，效果客户很满意。如果你也想贴玻璃降温膜，可以来找安可，我们是降温膜的源头工厂，包工包料，是很多大品牌的合作伙伴，品质售后有保障。